您上任的时候，相爱的人有潜力互相厮守终身。请问一下，同婚法案什么时候会处理？哦，感谢徐委员指教哈。所以第一个，行政院一定会配合大法官会议的解释。啊，第二个呢，就是说我们也希望比较能够尽速拟一个妥善的方案，能够解决目前不同的意见。我跟你请教一下哈，你赞不赞成同婚？你本人？我赞成啊。你赞成同婚？请问一下，本会期会处理吗？我们一直都在积极的处理当中，行政院都没有停下来。目前的研议的进度到哪里？研议的进度是因还有一些细节哈，需要大家再讨论的。什么样的细节让我们的行政单位已经在这个同婚事件后过了半年还卡在这边？行政院负责是提出方案的部分呐、啊，我在这边可以跟学员报告，就是说我们会尽速提出。那我请问一下，今年有办法吗？今需要知道这个答案。今年我们来努力。那有没有办法？如果没有办法，就说没有办法。我们没有放弃，没有放弃。这个就是为什么我跟委员报告说我们会努力，然后尽量来做。那我再问一下，一个合理的时程是什么时候？明年吗？还是2019？我们都知道释宪案是2019年，它就要自动生效。到时候如果我们没有一个对应的行政措施，会造成更多社会上的动荡不安。请问一下赖院长。就您支持相爱的人有权利厮守终身这个原则，同婚应该在哪一个时间点通过？我简单的讲，就是说我不会去拖延不会去拖延。担任行政院长，我面对这一个重大的政策，我不会去拖延。